过年期间出现这些症状，千万别拖，别不当回事，赶紧去医院，严重者会要命的。一个是我们成人常见的，一个是孩子常见的。我们成人常见什么的？胸痛。什么叫胸痛？小心的，我们怕什么叫胸痛？心梗，对吧？这种胸痛呢，典型的心肌梗死的胸痛是这种压榨性、低磁感、大汗憋气。但是有一些胸痛呢，它其实不典型，特别是一些心梗的病人，其实在之前就有一些征兆，它跟体力劳动有关系。当因为活动之后出现这种胸痛了，休息之后可以缓解，逐渐频繁的出现这种胸痛要小心。当然出现典型的那种胸痛，压榨性的疼、憋、大汗、憋气、濒死感，这个要小心。怎么办？别动，别刺激患者，安静的、放松的拨打救急电话等医生到来。这是一个救命的知识啊！还有一个别拖的，就是孩子。这段时间的孩子感冒发烧咳嗽，对吧？咳嗽其实也不怕，但是什么样的咳嗽要小心呢？这两种咳嗽有可能会是急性喉炎，一个